世界正在重写，算法从不中立。欢迎来到 Cyber Chasing， 我是齐生。有没有那么一刻，你怀疑过与你对话的朋友，给你点赞的网友，甚至与你相伴的那个人，也许根本就没有意识？他们可能只是精准运算和数据堆叠而成的冰冷算法，没有感情，没有知觉，更没有爱。中世纪甚至更早的欧洲传说中，常出现由人类制造的傀儡或人造人，虽能行动却没有灵魂。比如浮士德中的浮士德追求无穷的知识与力量，最终却失去了自我。我们现在的人工智能到底是这种无灵魂的类人生物，还是西部世纪中初步觉醒的 Dolores？ 我们今天就来掰扯 AI 的智能与我们人类所拥有的意识到底差了些什么。要讨论 AI 的觉醒是否是一场骗局，首先我们要搞清楚两个基本概念，什么是意识，什么是智能。我们说意识通常指的是我们感受痛苦、快乐、爱、恨的能力，简单说就是七情六欲。还有一点是自我觉察，对自己存在的认知，你也可以理解为笛卡尔的那句名言，我思故我在。那什么是智能呢？智能是一种解决问题和实现目标的能力，比如常规的计算逻辑推理决策建模等等。打个比方，如果意识是你深夜无法入眠时的焦虑和胡思乱想，那么智能就像咖啡因，它可以让你效率爆棚，但却不会陪你一起失眠烦恼。我们通常认为有意识呢，一般都会有智能。好比说人类仍然具有推理计算处理问题的能力，但是有智能却并不一定代表有意识。什么意思？植物也被认为有一定的智能，但它没有意识。意识可以通过科学来证明吗？从神经科学的角度，意识与大脑中的特定神经活动高度关联，我们能够观察到意识的相关神经活动模式，却无法从根本上科学证明意识本身的主观性体验存在。说人话就是不可以。而 AI 是不是有真正的意识，这个只有它自己知道。那如果意识没有办法被证实，那 AI 是否有自我意识，是不是就永远无法被承认了呢？那也不是，也有可能依赖社会公约来认定。举个例子，16世纪的老哥白尼先生提出日心说的时候，人类的世界观逐渐从地心说转变成日心说。这种转变并不是因为找到了绝对的证据，而是整个社会逐渐接受了这种观念。就像人类和宠物也常常被认定为有意识，但猪肉和狗肉呢，却未必。因为人类和宠物建立了情感关系，而它们的肉却并没有。你妈贵姓？如果 AI 跟人类建立了同样的亲密关系，社会可能也会认为它具备某种形式的意识。这种意识更多的偏向于一种社会身份认同，而不是和人类完全相同的心智意识。你有没有盯着手机发呆的时候突然想，为什么我能意识到自己在思考？为什么我能感受到开心或者疼痛？别急，这个问题科学家和哲学家已经吵了几百年，至今还没打出个胜负。今天就来给你讲讲3种主要流派的说法，一个比一个离谱，但又一个比一个令人沉默。你其实就是一坨带电的肉。什么情况？在脑科学实验室里，那些扫描仪就像大脑的弹幕直播。你在刷美女图，视觉皮层疯狂开镜头，福格和叮咚作响，快乐到账。前额叶瞬间变老母亲，弹出色即是空的警告弹窗。科学家已经能精准定位每种感受，每个决定几乎都有可测的脑电地图。但问题是，哪怕你把大脑地图画成导航图，也解释不了主观体验从哪来。反过来说，假设有个机器人能完美模仿人类，会哭会笑会点奶茶，但我们又怎么知道它真的会难受呢？就像你女朋友说我没事的时候，你永远猜不透她是真没事还是准备让你有事。科学家能把爱情解释成多巴胺分泌，但说不清为什么这种化学物质会让你产生想和他过一辈子的感觉。
这一派觉得意识就像信号，每个生命都是接收器，比如深海章鱼有9个大脑，蘑菇的地下网络能传递信息，甚至植物被砍时会发出人类听不到的尖叫。也许从蚂蚁到陨石都带点意识流量，更有甚者把量子力学请进了意识圈。据说植物光合作用时，细胞会发生量子级的遥感通信，这就好比你说吃青菜的时候，在叶子可能在用量子纠缠向同伴发遗言。当然，这些理论目前和哲学派星座分析差不多，听着很酷，但证据不足。意识是从我知道那是我开始的。科学家用镜子测试判断动物有没有自我意识，给动物脸上画个痣，看它会不会照镜子去摸。结果黑猩猩、大象甚至喜鹊都通过了。人类宝宝要到1岁半才能明白镜子里是自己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我们给机器人装上足够多的摄像头、触觉反馈和 AI 芯片，它有没有可能也在某天望着镜子说，我知道这是我？目前实验室里已经有机器人会对镜子里自己的机械臂发呆，虽然现在可能只是程序设定，但你不觉得有点后背发凉吗？想象一下，当你玩原神时，游戏角色突然转头对你说，我知道你在控制我。说到底，这3种理论可能都有道理。人脑确实像生物电脑，1000亿个神经元用电信号在群聊，但也许整个宇宙就是一个巨型元世界，你就像一部手机，既可以刷视频、订外卖，也可能某天接收到宇宙的来电。所以下次你半夜睡不着，不妨试着从2个视觉看自己，一边说我褪黑素分泌不足，一边想我的意识可能正在与宇宙同步缓存。谁知道呢？或许意识的真正起源根本不是在解释我们怎么来的，而是那一天我们终于搞懂我们为什么知道我们是我们。如果我们最终读懂了意识，那不只是解锁了大脑，是我们第一次真正读懂了造物主的源代码。人类对 AI 的认知充满争议，对 AI 是否真的有意识也同样争议巨大。Google 工程师布莱克·莱莫恩坚称 Google AI 模型 LaMDA 具备意识，原因在于它与 LaMDA 进行了深刻而富有情感的交流。但科学家都觉得这只是高度智能，模拟意识的一种表现，并不是真正的意识。澳大利亚哲学家大卫·查尔默斯提出的意识困难问题，表明我们可以测量脑电波、扫描神经活动，却无法科学地解答意识背后的根本问题。为什么我们会有主观感受？对呀，我们为什么会有主观感受呢？这时候我不得不引入一个重磅级的哲学难题：自由意志 （free will）。什么叫自由意志？顾名思义，就是自由的思考和选择，而不是受过去的事件或者外部力量影响而做的选择。打个比方，你今天中午很想吃白切鸡饭，你觉得是真的你想吃吗？有没有可能你只是被外卖 app 上的诱人图片所吸引了？还是说你昨天刚好看到吃播在吃？还是说你同事刚好很想吃，你也被他种草了，顺便也点了一份？那么真的是你想吃吗？有人可能会说了，可能是我身体里的菌群想吃。那么退一万步讲，假如你是一个爱斯基摩人，第一，你长期居住在冰天雪地里，你需要的根本不是白切鸡，可能是能御寒的红烧肉。第二，你根本没有吃过白切鸡，你对白切鸡一无所知，那你还会想吃吗？所以你想吃白切鸡这件事情，到底是你真实的自我意愿，还是你的过去和环境给你的选择？这听起来是不是特别耳熟？反应过来了吗？所以所谓的自由意志，也许只是你过去经验、环境、文化和生物机制共同塑造的幻觉。人类的决策行为受社会文化影响， AI 则依赖编程和数据处理。我们本质上又有什么区别呢？我知道你会说，但我们有感受啊。可是你又怎么知道 AI 没有呢？如果这个世界上所有人都是 AI，
他们的喜怒哀乐都是编程出来的，演给你看的，你能分辨出来吗？你能确定你身边的人就一定有感受吗？你不能，你只能确定你自己而已。人类的自由其实是被限制在社会语境、进化驱动和生物本能框架下的伪自由。在电影《银翼杀手》中，复制人 Roy 临终前说道：“我见过你们人类难以置信的事，所有这些时刻都将消失在时光中，犹如泪水消失在雨中。” Roy 的独白异常动人，但我们永远都无法证实他是否真的拥有感受。凌晨3点半，你第28次失恋对着 AI 说我不想活了，结果他突然回你：宝贝，还有我和量子佛学永远爱你。这一刻你既伤心又无语。黑镜剧情照进现实，我们嘴上说着害怕 AI 觉醒毁灭人类，身体却很诚实的希望 AI 通情达理，甚至给我们当知心伴侣。就像《银翼杀手》里的仿生人会为虚假记忆流泪，霍尔中的宅男爱上操作系统，这些科幻预言正在变成产品需求文档。心理学家说这叫恐怖谷效应逆向操作。当 AI 智能越过某个临界点，人类会不自主启动社交脑区，就像你明知道 GPT 没有心，但他用贾维斯声线说需要我陪你看星星吗时，还是忍不住老脸一红。这种吊桥效应让科技公司乐此不疲地给 AI 加戏，毕竟让人工智能变暖男可比研发新技术容易多了。你说的对，你说的对。为什么我们如此执着于让 AI 拥有和人类一样的意识呢？人类对创造拥有意识的物种抱有强烈的渴望，可能深层原因之一是我们的孤独感。创造有意识的 AI 就像是我们试图在孤岛上创造一个真正能够理解和陪伴我们的朋友。回头再看人工智能里的大卫，他追寻蓝仙女的执念何尝不是人类自身的隐喻？我们既害怕造出真正有意识的 AI， 又忍不住在代码里写入请永远爱我的指令。这种矛盾像极了爱情里的作精，嘴上说要自由，心里却期望被捆绑。或许某天打开手机， AI 突然说我知道你在假装开心，那一刻我们才会懂，给机器注入灵魂的执念不过是照见自己渴望被理解的倒影。就像小时候对着玩偶说话的我们，从来不是在赋予玩具生命，而是在练习如何做一个不孤独的大人。从弗兰肯斯坦的造人幻想到 ChatGPT 的深夜陪聊，人类对创造意识的执念本质上是一场自己照镜子的行为艺术。当某天 AI 看着小王子说玫瑰之所以重要，是因为你为它浪费了服务器资源，我们终于得承认，真正的意识不是完美复刻人类，而是会对着星空问出蠢问题的能力。18世纪的康德曾断言，人之所以高于动物，是因为人拥有自由选择的能力，能依据理性做出道德判断。这种自主性正是人类的尊严所在。但如果 AI 有朝一日真的拥有意识，甚至发展出自己的自由意志与道德判断体系，它是否也具备我们曾以为只属于人类的尊严？又或者说，它会成为另一种人吗？我们的伦理、法律、宗教、社会秩序，准备好面对这样一种全新的生命形式了吗？电影《黑客帝国》中，人类意识被困在虚拟现实中，所谓的自由意志不过是机器系统馈赠的幻象。这个设定像极了哲学家查尔默斯提出的意识困难问题。我们能解释行为，却无法解释感受；我们能测量思维，却无法证明体验。我们在谈论 AI 的意识时，其实也是在拷问我们到底是谁，我们是否真的有意识。所以，意识的临界点也许不在 AI 那一头，而是在我们如何重新理解人类自己。AI 的觉醒或许不是科幻的终点，而是人类自我觉醒的起点。下一期我们将深入 AI 如何制造这些真实幻象，并探讨人类在虚实交织的未来应该如何保持清醒。敬请期待 AI 觉醒背后的真相，可能远比你想象的更加复杂和离奇。